不，你是说引擎发动的时候很大声？对，现在都不会，因为刚刚也开一段。哦，冷车发动很大声。对。来，我看电房给27万。17年。然后老板，你刚才说车子还会有异音，对，是大概哪里的位置？后面比较大声。我觉得前面比较大声，前面很松散。前面右前三脚架有换过，声音蛮多的哦。对呀，就是前面空空的声音。对，目前开下引擎觉得会抖。这样算抖吗？这样子算有点抖，你方向盘抖到已经有残影。那你这样讲是有，这样你听起来是前面的异音比较多。比较多，后面的声音比较像后车厢里面的声音。因为我们在抓异音抓完最后大部分都是车内的声音。这台是一手车到现在。对，都没什么大修过。所以引擎底盘件没有什么问题。它底盘前面要顶起来看，前面底盘都是蛮多声音。三脚架裂掉了啊！这里有一块大象皮，有没有看到？啊，有。它是内侧这边是断的。哦，OK，这个也会是异音的来源啊。这个要换，会建议换两边，定位才不会有问题。然后离载串也差不多了，因为这种底盘最容易发出声音的就是3个东西。异音刚看下来好像没有什么大问题。这车它很多什么备胎、离离扣扣都挂在车底下，所以没办法，这车就是这样。看下来是底盘件就是和上头压恰，然后三脚架的球节有间隙啦，然后铁套有破，避震器就是上错，但是因为它跑了27万，这避震器没换过，所以基本上可能就会建议他要不要换一换。如果换2只避震器，然后前面的底盘件这样子换，差不多吧，那还行啊。开27万还花2万块处理这些问题，我觉得小事，换零件就解决了。